这男人叫戈尔，已经安安静静在监狱关了6年，离死刑行刑还有3天的时候，他却突然联系到一个女记者，让她帮自己平反，这其中究竟有什么隐情？戈尔曾经是一个人生赢家，在哈佛以第1名的成绩毕业，和超级白富美结了婚，有了一个可爱的儿子，成了名牌大学的教授。他总能把晦涩难懂的课讲得通俗有趣，饱受学生们的喜爱。这当中有一个美女学生比较特别，她3天2头旷课，迟到，1天下课后径直找到戈尔说 I would do anything to pass。 合着是想靠不正当手段拿学分。显然戈尔并不吃这一套。 I will give you a very good grade if you would just study。 晚上，戈尔参加了一个派对，就是在这场派对上，他做了一件令自己终生懊悔的傻事，顺风顺水的人生也将就此逆转。酒过3巡，戈尔已经不胜酒力，到厕所呕吐。这时，那个美女学生走了进来，还将门反锁。她说，她刚刚被学校开除，已经不再是学生了，而现在她想要找点刺激。这一回，戈尔没能抵挡住诱惑，两人随后便在厕所里做起了不可描述的事情。第2天是戈尔和州长电视辩论的大日子，他的好友递给他一堆他认真整理好的材料，争分夺秒地向他强调着辩论要点。但戈尔看起来有些神情恍惚，不在状态。他意识到自己昨晚犯了大错，婚内出轨没有用套，对方还是刚被开除的问题学生。因为一直想着这件事，辩论时他也没有发挥出正常的水平。他一直致力于废除死刑，因为不在状态，辩论的时候说着说着就说偏了，说成因为制度漏洞，有清白的人被死刑了。州长反应也很迅速 A man that you can prove was innocent. And I'll call a moratorium. 戈尔顿时哑口无言，好像还真没有符合这种情况的完美受害者，辩论就这样失败了。然而祸不单行，刚出电视台他就被警察逮捕了，罪名是强暴。这个霸气的金发美女是一名记者，生性放荡不羁，爱自由，因为公然与法庭作对，坐了7天牢。刚出来，她就接到了一个任务，帮3天后就要被处以极刑的戈尔洗清冤屈。这3天，她总共有3次探监机会，每天2小时，也就是说，她只有6小时时间从戈尔那里搜集线索，3天时间找到真凶，帮他翻案。在去往监狱的路上，他和实习生一起把案件的始末梳理了一遍。这是一起恶劣的强奸杀人案，一个女子被发现全身赤裸着死在家中，双手被铐在背后，因头上罩着的垃圾袋窒息而死。而死者就是戈尔的至交好友，那个和他一起致力于推翻死刑的女人。警察调查发现，他体内有戈尔的精液，厨房有戈尔的指纹。案发后，还有目击者看到戈尔从他家中走了出来，凶手是谁，简直一目了然。但戈尔的作案动机成谜，而且手法也实在过于笨拙刻意，就像是故意告诉警察凶手是戈尔一样。到了第1次探视戈尔的时间，记者首先迫不及待地提出了心中的疑问：明明一直都不接受任何采访，为什么偏偏要在死前3天突然找到他？戈尔说 You're here because I want to be remembered as much for how I led my life and the decisions that I made as for how my life ended。这一番话听得记者云里雾里。接着，戈尔讲起了他的故事。因为强暴学生的丑闻，他失去了工作，失去了家庭，房子也不得不变卖。那个诬告他的女学生在事后人间蒸发，只在他入狱后才寄给过他一张表达歉意的明信片，但为时已晚，戈尔早已身败名裂。曾经的哈佛高材生、名校教授，后来连个体面的工作也找不到，连他倾注了满腔心血的死囚守护组织也为了避嫌不让他参与任何活动，尤其是连儿子的探视权都失去了。万般绝望的戈尔开始堕落、酗酒、自暴自弃。 So anyway, Socrates comes up with this idea. He says, well, what if I pay a fine instead of death? He suggests a fine. 而好友的出现及时地挽救了他，他是这个世界上唯一相信他清白、愿意理解他、接纳他的存在。但好景不长，有一天他突然昏倒在了地上，原来他早已患上了血癌。两人本来是友谊之上、恋人未满的关系，此时时日无多的女人与戈尔互相表明了心意，为了不留遗憾，他们最终云雨了一番。事后，戈尔离开了他的房子，在车里熟睡时被警察逮捕。
戈尔好友被奸杀后，他的房子居然变成了一个网红打卡地，只要20元，你就可以进来参观拍照这个案发现场。记者和实习生在这里得知了一条线索：女人死前吞下了铐住她手铐的钥匙，但他们还是毫无头绪。回到旅店后，记者发现他的房门被人撬开了，房间中央挂着一卷留给他的神秘录像带，录像带记录的正是这起凶残案件发生过程的片段。投递录像带的人很大几率就是案件的真凶，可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呢？记者将录像带交给了戈尔的辩护律师，让他上诉，但律师似乎早已放弃了挣扎。记者失望地走了，在电梯口看到了这几天一直跟踪他们的神秘牛仔，他马上让实习生开车跟着他查出对方身份，自己则又一次去见戈尔。戈尔说他认识那个戴牛仔帽的男人，正是死去好友的疯狂爱慕者。因为他和好友的亲密关系，这人已经不爽他很久了，在法庭上也做出了不利于他的证词。这样看来，那个牛仔有最大的嫌疑，但是他们还没有证据可以指证他，也没有证据能证明戈尔无罪。明天就要执行死刑了，记者急得快要哭出来了。 I need more time. You should have done this earlier. You're not here to save me. You're here to save my son's memory of his father. Bitsy, we spend our whole lives trying to stop death. Maybe death is a gift. All I can tell you is that by this time tomorrow, I'll be dead. 记者不甘心，拿着所有资料研究了整整1夜。第二天早上，他忽然想到了什么，带着实习生冲到了案发的那个房子。他要重构犯罪现场，先是用胶带把自己的嘴巴封住，然后套上塑料袋，在标记的位置上躺好。眼看着他就要窒息，实习生赶紧冲上去将袋子撕开。She did it herself. 因为女人临死前都没怎么挣扎，现场的手套里子朝外整齐摆放，怎么看都不可能是杀人凶手干的。无论再有必死的决心，身体也会本能的想要活下去，所以才会戴手铐和吞钥匙，确认自己必死无疑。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测，记者跑到牛仔家里，翻到了完整的录像带，果然和他猜想的一样。他抱起录像带，往戈尔行刑地点拼命狂奔。刑场外，反对死刑和支持死刑的双方激烈地对抗着。当记者终于赶到，戈尔已被注射死亡。不久后，记者将视频公开，使真相大白于天下。这起轰动世界的冤案引起了巨大反响。戈尔和好友一直以来都在为废除死刑而努力，却始终没能取得任何进展。最后两人一个活不了，一个不想活，想到了以自己的生命为代价制造了一起完美的冤案，再在戈尔死后放出记录真相的录像带，来证明现存死刑制度的漏洞，推动了死刑制度的改革。大卫·戈尔的一生上映后，评价呈现出极度两极分化，有人感到无比的震撼、惭愧，也有人指责他们的行为太极端。对于是否应该废除死刑，也是众说纷纭。但不论如何，我们都不能否认，在历史长河中，人类取得的每一次进步，都离不开前人的勇敢奉献与牺牲。这勇敢的殉道者精神，永远值得我们致敬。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我是独立鱼，记得点赞关注，陪你看电影。